台风来袭，居家防护做好了吗？想要防窗户渗水，卖场建议可以先贴一层密封胶条，再补防水胶带，效果会更好。这细细一条叫做密封胶条，想要预防大雨渗进家里，家庭装修百货卖场常见，可以快速买回家 DIY。但想要加强，再补一层防水胶带，粘贴方法也有讲究。最重要的地方就是这边，这边一定要完全贴满它。可以的话就边边连那个细粒康的缝，这个地方全部都要贴到。尽可能就是整个四面窗框全部都贴。雨水最容易渗进来的地方，包括窗框边缘和窗户与水泥接缝处，因为旁边的细粒康如果老旧，防水效果会大扣分。先看你的那个窗框边边有那个细粒康有没有老旧的状况，有的话，我们都会建议客户把它整个刮开来，刮掉重新补细粒康上去。只要没有持续高强度冲水，这手法可以挡住九成渗水。不过银色款专业防水胶带如果长期粘贴容易有残胶，最好台风后就撕掉，以免清起来很辛苦。不少民众加紧防台脚步，家庭装修 DIY 百货卖场的防台相关商品销售量增加五成，另外电器用品关注度也很高。团购业者说，防水、烘干、除湿、充电，台风来袭这几天是搜寻大热门。烘鞋机、迷你烘干机、防水喷雾、除湿机卖很好。还有人怕停电，充电式照明卖的也比平常多一倍。我们预估从礼拜六开始计算起，我们这一波的就是防台商机预估可以带动较平日的销量可以成长两成左右。山土的来袭势必带来强风豪雨，防台小屋热销，希望降低台风灾害可能性。 TVBS 新闻谢伟翔吴婷台北采访报道。